我们这个村子里所有的房子都是这样子的，然后人都搬到城里去住了。现在这种情况，家里边人连回都不回。那这村儿不就空了吗？ 都给他，我又使他的钱买两套楼房给儿女，哎，这我就省事了。而且还把你的房子改得特漂亮。我做设计的时候，21世纪的概念和传统的民间的建筑合并在一起，实际上。 农民也愿意进入21世纪，也要提高生活水平。要有一种发展是不破坏这个小山村的风景。 保存原有的建筑，是对于环保非常起作用。拆迁、冲改新的，对于我们全球的气候的变化，需要30到50年才能够得到一个能源的平衡。在长城脚下的村民看来。 长城不仅是一个被赋予了宏伟主题的建筑，而且它正实实在在地成为一座座乡村别墅的围墙。在长城脚下古老的慕田峪村和北沟村，一个来自美国的洋村民萨扬为30座原本破旧的民居披上了新衣。 从来没有想过农村做这个旅游方面的项目。27年前，刚刚来中国的萨扬，无论如何也想象不到自己会在长城脚下的乡村里开始一段新的人生。这位长城脚下的洋村民，让濒临死寂的古老村落开始了新生，一个崭新的国际文化村诞生了。 我就从小时候梦想住在长城脚下。儿时的梦想引领着萨扬和他的太太唐亮从美国来到中国，也是机缘巧合，在村民的帮助下，萨扬租下了慕田峪村一处民宅作为周末度假的地方。梦圆长城脚下，却因为村支书的一番谈话，让萨扬的中国梦又有了新的起点。 我本来是一个落后分子，然后呢，他动员我，他说，旅游者他们来看走，从来没有一个企业在咱们慕田峪村里面投资，现在你应该起点作用，提个贡献。咱村儿做买卖有200多户，70%-80%的搬去那儿有楼房，那这村儿不就空了吗？ 很难想象，这个村子里所有的房子都是这样子的，然后人都搬到城里去住了。这个有500年历史的山村快没了，怎么可持续到第二代？所以我们下决心成立一个可持续型的旅游的小型的企业。小园本是慕田峪村一所废弃已久的小学。 经过萨扬的改造，现在已经成为慕田峪景区人气极旺的西餐厅。驻足在这里来自四面八方的客，让小园成了真正的国际驿站。北沟村瓦厂，这里原是一家荒废已久的琉璃厂，现在已是一家个性十足的乡村酒店。他们把这些东西埋在地下。 我让他们做不同的颜色，都要用。原始的烟囱和烧砖的窑洞还依稀可辨瓦厂的前世，而被丢弃的五彩琉璃和碎瓦却穿越了时空。萨扬将它们就地取材，物尽其用。
低碳又环保的设计理念和浓郁的艺术氛围构筑起瓦厂另类的今生。可以看我们铺地一点也不浪费，我们从头有个策略，要完成可持续性。我们基本上所有的员工都是渤海人的，都是当地的，都培养出来的。我们的目的是给当地的人提供就业的机会。如果离你家里很近的一个地方找一份很好的工作，你没有必要走。真正的保存原有的社区，首先不要规模太大，大的项目带来很麻烦的现象，都得拆迁，很多新的移民，这个是我们要避免的。我们要帮忙保护原来的社区。全球的发展大家都接近，所以你看，不知道你在中国还是在纽约，将来的发展要强调地方感。农舍外部构造被原汁原味地保留了下来，而在内部设置又加入了现代生活的元素。不同的窗，相同的长城，这是房间最生动的装饰画。如今这一栋栋农家别墅都有了新的主人，无人的空心村开始活了起来。因为我做的是一个 living village， 我们很尊重当地的农民，我们不可能让他们离开自己的庄园，我们只做空置的闲置的房屋，如果有人要我们来，然后让农民直接的受益，他直接从我们手里拿到钱。刚来慕田峪村的时候，每一个房子可以一年1000块钱租赁下来，现在一年是几万块钱，所以农民是获益者，他们将来儿子孙子都有一个财产特别的值钱了。差不多改了将近30栋老房子吧，政府呢也开始注意到我们做的事情，对这个可持续性旅游发展的一个理念。这几年陆续的投资已经为这个地区带来了将近8000万的投资，那么已经成了一个小的 community。 可持续性每一个小小的步骤起作用，不仅是为了生钱，是为了生这个能源。这儿的空气多么好啊，实际上城市人要到这边来，再过几年我相信北京的空气也会变好，就像美国60年代洛杉矶，山在这儿，你站在这儿几十米看不到那个山。有人说中国污染这个那个，就是一个阶段。40年代全北京是世界有名它蓝蓝的天，我相信会回来的，应该会回来的。